去过上海，上海大得不得了。丽丽，广州大不大？广州没有北京和上海大。玛丽，暑假你想去哪儿？我没去过广州，我想去广州。我家在广州，夏天广州比北京热得多，很不舒服。香港吧，我想去香港和台湾。台湾比上海远得多，你怎么去啊？我坐飞机去香港，在香港玩两天，香港到台湾很近。我去过香港，没去过台湾，台湾的风景很漂亮。哎，你看这个。我这有一张台湾的地图，我们一起去吧。好啊，我想在台湾的海边散步。太好了。